2015年，雪梨成为王思聪第一个带回家见父母的女友，但最后只成为最成功的前任。两人发生了什么事儿？一直以来，王思聪身边都不缺女友，但雪梨却是他十几任中最欣赏的，因为雪梨不仅是网红，还是一位成功的商人。在上大学时，雪梨便抓住时代的商机，网上创办女装品牌。只是她真正出名，却是因为王思聪。当时随着恋情的第一次曝光，我登上了人生巅峰。喜提热搜第1名。在此前自主创业已经4年，但也正是这个男人让他之前的努力全部打翻。不过得到的回报也远远大于失去。2021年1月，雪梨在社交平台发布一条视频，一个不服输女孩为梦想奋斗的10年。只是这条10年回顾的视频并没有王思聪的身影，所以很多人在评论区讽刺，没有王思聪给他带来巨大流量，他现在还是个18线小网红。最应该感谢的便是王思聪。对于网友的讽刺，雪梨没有视而不见，反而回应感谢思聪让他成长。这8个字虽然简短，但也看得出坦荡。当时两人的恋情可以用轰动来描述，一起去演唱会现场，并且穿着情侣服向众人宣告，甚至传出王健林对雪梨称赞，并借家长的消息，这是2016年雪梨主动提出了分手，并在2017年接受王思聪兄弟张衍的求婚。当时还曾有消息传王思聪与张衍夜店喝酒，最后发生了语言冲突。不过以王思聪要告营销号终结。不过看雪梨能当着老公面前淡然地夸奖王思聪，也能看出两方的友好。而雪梨在结婚后便生下孩子，成为母亲之后，将所有心思都放到事业当中。可以说，在王思聪持续换女朋友期间，雪梨的身价已经从当初的只能拿3000元来创业，到了如今的100亿女强人，并且家庭上也十分美满。虽然一如既往的被贴上王思聪前女友标签，2020年王思聪前任雪梨考入马云创办的湖畔大学，这所学校是全中国的创业精英挤破头都想进去的一所商学院，不仅每年录取率只有3%，只要连续3年营业额超过3000万才能报名。当时雪梨正好30岁，已经创业9年，能顺利考入成为顶级精英中的一员，着实不简单。2011年，雪梨与同学钱玉凡开了家淘宝女装店，由雪梨亲自当模特，钱夫人做摄影。两人很聪明，利用自己姣好的外形，把 IP 名牌打出去。由于对流量的敏感，让雪梨成为一名合格的初代网红，哪里人多，她就紧跟着在那里快速布局。当时的天涯、人人网，后来的微博、抖音都有她的身影。也正是她这种分享自己穿搭的方式，让店铺快速积累第一批粉丝，半年时间便成功摘下某淘的皇冠认证。在此过程中，他们与粉丝保持友好互动，及时得到外界所需方向。2015年，他与王思聪的恋情曝光，让他换上更大流量值，粉丝更是1天内暴涨400万。虽然得到花瓶称号，但他的事业也跨上新高度。可以说，这波操作稳赚。后来就算是电商经历腥风血雨，走向成熟，很多成功商家成为昔日黄花，他也依旧站稳脚步，并正式成立公司，与杨天真达成合作关系。在2017年，成为网红互联网消费影响力榜单的第1，就连在同年的福布斯首次推出的中国30位30岁以下精英榜中都有他的名字。从这就能看出雪梨对市场的快和准，也难怪王思聪随口一句没衣服穿，雪梨能随便就送出一件80万的衣服。不过王思聪也回赠了1000万钻戒，只是不知是钱赚多了还是人飘了。最近几年，雪梨家的衣服被网友吐槽贵且质量差。10月10日，头部网红雪梨与安娜隔空打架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儿？当时女装第一店铺的安娜在线崩溃，甚至直播中破口大骂，让直播间气氛降至冰点，连模特们都失去了表情管理。雪梨究竟做了什么让安娜如此气急败坏？当时两人同卖皮草，在宣传同一款时，雪梨以低出1倍的价格卖出，用价格战成功抓准消费者心理，让两人销量瞬间拉开10倍，将安娜彻底打趴下。虽然当时安娜反击，表示1分钱1分货，等网友收到便宜货当抹布都嫌扎手，但还是挽回不了流失的客户。当时最惨的还是安娜家的运营，因说错话直接被扣工资，犯错2次连下个月工资都被扣光，简直是最惨员工。不过这次安娜能被雪梨下头，还是因为被抓住了痛脚。因为安娜家一直走高冷路线，不仅价格贵，连优惠也少得可怜，甚至连客服也很骄傲，可以说总体消费体验一般。再加上安娜本人脾气不好，甚至还曾在直播间大骂网友，而且能算计王思聪的人，安娜想比得过很难啊。当雪梨靠王思聪女友让店铺1天涨粉400万，后与王思聪兄弟结婚，还能让王思聪宣传衣服，让他成功获得最佳前任名称。其实这也不是雪梨第一次打价格战，当时与张大奕上新的裙子撞了款，两夫妻不仅打价格战唱双簧，暗讽张大奕公司销售额破亿是吹牛，张衍更是表示张大奕不是对手。结果张大奕刚回应上市公司不跟个体户一般见识，雪梨老公张衍便表示要拿80万给粉丝做福利，不再赚钱，只为交朋友。最后闹得张大奕直接爆出两夫妻开阴阳店，
雪梨店卖质量好的衣服给有钱人，而张眼店卖一些残次品给穷人，而这也可以看出两人操作有多骚。不愧是王思聪的好朋友，以价格击溃对手，也难怪张大奕爆出与天猫总裁蒋凡有染。张眼第一时间关注蒋凡老婆，而雪梨更是手滑点赞。不过对外看似恩爱的夫妻，其背后也充满猜疑。当时雪梨怀孕期间，张眼爆出与公司模特在酒店工作，之后更是爆出雪梨找模特都是同性恋或已经结婚的，从这就能看出雪梨不是一般人能比的。好了，这期内容就先讲到这里，我是小姨父，关注我，每天带你了解娱乐圈的人和事。